基础上来做延伸改变。再来一次，咱们能把赞赞点到1万吗？给鼓励，给主播一点鼓励呀！咱们对着手机屏幕把赞赞点一下，点赞到1万。再把满天星打在屏幕上，看我前面给大家连一遍啊，前面连一遍，咱们把赞赞点到1万就开始第2遍的分解动作。分解完，下个动作更精彩。看我前面给大家连一遍啊。首先握棍得握中间，我前面的连一遍，刚才是背面连了，咱们先前面连，看前面的手势。翻棍同时举棍，翻棍同时举棍，举起棍再翻，翻完向右落，落下顺着收。你看你往回收的时候是这个样子的，棍从上往下它是甩下来，你顺着这股力量手就一收，快速把棍往前带，带上前面就把手回正，往你的手舒适的位置去回正棍子。翻棍举棍，再翻，向右落，收，往前带棍，回正，重复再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由慢到快，接下来大家把棍准备好，我们从头再来分解动作一遍。接下来哈，咱们分解动作来一遍，找到棍子，握好棍，站点到1万去，搞快点儿，把站点到1万去。准备好棍子啊！无论你现在呢身边有什么棍子，只要是软一点的、轻一点的、安全一点的，你都可以拿在手上试一下，比划一下。但是铁棍、木棍、铁棍还有那个什么不锈钢管，千万不要玩。那个玩不得，玩了会伤到你的啊！找一个轻点的、软点的啊！你拿个棍子在手上比划一下，咱们看看，找手感，能够让你一遍通过掌心向下的方向，握在你棍中心点，握好手背向上，双脚张开，与肩同宽，手往前距离拉开，棍和身体的距离就在你的肚子前面，你的手推出去就可以了。先把手放松。整个身体保持放松，正常把棍往前这样一推，向前棍部打到你就可以了。第一步，我们的手握好棍是这样的，翻完棍它是这样的，翻完棍以后呢，它有一个棍向上举，所以到上方它就是这个手势。翻棍，举棍，来看我们的手怎么做啊？左边、右边分清方向，这是左，这是右。你的右手顺着右边的方向翻棍，这里是180度，从手心在下翻到上。刚才手心在朝着下方的，现在朝着上方了。手臂要往上举，满天星一定是往上走棍，星形它一定在头顶上方。它的名字就是这样起来的啊，取名就是这样取的，翻棍。手臂向上举棍，现在呢，你要把分开来做，翻完再举，中间这一段是空白的，没有棍花，这个时候就我们转起来就不好看。那现在呢，要把翻和举的这个同时来做，你的手在准备翻棍，你的手臂就往上举棍，在举棍的过程形成棍花，翻棍举棍就做成这样了。简不简单？
直接做成这一步，翻棍举棍。第二步，举起的手在这里，你看你的手往哪个方向可以转，就往哪个方向转，它只有一个方向可以转。刚才是向右边方向转，你现在你的手向右边还能转吗？转不了，只有一个方向，所以往相反方向转。棍子要转起来了，在每一个位置它只有一个方向，你的手腕能转，顺着能转的方向去转，就不会出错。顺着能转的方向怎么转？转完为止，转到这儿手转不了了，动不了了，所以在这儿就完成第二步。第一步向右转，第二步往左转，一正一反两个方向，你的手前面两步就是两个方向，翻棍举棍，相反再翻，